八月二日晚，林俊杰方在法律时声明，称仍有网友发布侮辱诽谤林俊杰的不实言论，表示林俊杰从未实施过网传的违法行为，将依法进行维权。随后工作室转发律师声明，敬请所有网友严肃正式声明，理性发声。八月一日晚，林俊杰公司委托律师事务所发表声明，表示网络用户在各大网络平台上散布针对林俊杰的不实言论，更有甚者持续长期对林俊杰进行人身攻击，蓄意降低林俊杰社会评价，声明要求停止一切涉嫌侵权的行为。针对涉侵权用户已完成相关证据固定，并即刻提起诉讼程序，将对侵权行为进行持续取证并追责到底，维护林俊杰的合法权益。从声明中可以看到，公司已经列出一大串的平台用户，要求他们即刻删除涉嫌侵害林俊杰名誉的不实信息，表明公司已经完成相关证据固定，即刻提起诉讼程序。但目前林俊杰在新加坡，他的个人社交媒体还没有对此事有任何回应。据悉，此前网络上有部分用户疑似暗示吴亦凡一事与林俊杰有关，并发布了大量不当言论，同样受到波及的还有潘玮柏。喜欢就订阅呗。